小孩儿，你干嘛呢？刷车。给，不够啊？够了吧？哎，你这个小孩儿，你别太得寸进尺啊！哎，奶奶，这包子，你的包子在哪儿来啦？这是我刷车掉的，是我偷的。你吃吧。我不吃，奶奶你吃吧。奶奶包子好吃吗？好吃，给你吃吧，小。